好不好玩？哇，你看，变红了。烫的哦，那个脏的不能放在水里面。烫的，好听的，不烫。那个脏的不能放在嘴里面，很脏哦。小航航。你睡醒啦，小航航，哎，干不干？干净没？睡醒啦，表哥，表哥，表哥，你抱我吗？亲了，刚才亲了，再亲来，亲了，亲了，来，亲了，亲了，你抱他吗？抱不抱表弟啊？给表弟一个嘞。这一个，哎呦，哇！一起做过梦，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一起走过许多的四季，天南地北别忘记我们之间的情谊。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像不像我们两个人的声音？像的。像我感觉你们长得也很像。对，我长得特别像。哇，你在干嘛？灰灰，你也变身啦！迪迦奥特曼。有点转晕喽。我看你晕不晕？我看你晕不晕？姐姐，你晕了。姐姐，你头晕。哎呦呦呦，晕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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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头晕不晕？哎呦，我都晕了。你们在传内功吗？嗯。快点来抓我叫！来抓我叫！嗯，他们。
被抓住了，动不了了。我来救你好吗？啊，我来抓他。老鹰抓小鸡，哎呀，老鹰抓小鸡，我被抓住了，被抓住了，抓去了，抓去了。我走了，不给你包了。然后肥村的特色，建村喝粥了哦，好大的粽子。先搞一个。哎，你这个菜够长哈。哦，这个是长子，长长菜。这全是大厨。你要跟我回谁的？要站到凳子上去。再拿一把剪刀。对呀、啊，你应该要站到上面去啊。哎，对呀、啊。唐总也想吃饭了是吧？然后都看爸爸的碗。嗯。看我的碗。有土鸭，土鱼。多吃点。多吃一点，没啥菜哦。这么多。都是好菜了。这么丰富，菜只有一碟。哦，再只有一点而已了。哎，我们先吃饭。Hello， 我们回去了。有空了再过来。我们回家了哦，灰灰。哎，他们进了村子，吃了土货，也喝了粥哦。又喝了老回村的粥啊。还吃了这边出名的粉，嗯。还有游乐场给你玩哦，小灰灰。好，我们回去了。嗯，下次有空再过来玩。下次又再来。